哇，萨满能赢啊！嗯，盗贼属于这种，上限高下限也特别蠢的套牌，大奖贼。过不到退化嘛，这些书都毁了，终于来了。就人背起来打什么都打不赢的，人家萨满进化八八风怒，我就是个这。我现在需要一个变身，我要赢了。哇，给我抽个变身，我同需变身。我觉得这个可能吃的伤害是更多的，我不知道，我觉得解小鬼不如解那个二杠三。
知道谁又发生什么样的伤害。回血。一张诅咒，这个是打三，下一张是打五，好像我藤条是一张打四，所以应该是不死的。这里是全送掉，是多一点点，不在乎这点伤害，我要多回血。下游和鹦鹉打23。我这把退化来得太晚了，这把退化早点来是可以把这个鬼咒吊起来打的。这么留三张可以保证我323大概率不夹断。换牌以后再也没有鬼咒了，你看。就是我跟你说，打炉石，我不知道大家打不打这个游戏。就如果你打游戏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发现，因为很多局我输，真的是排序很烂输的，就输的时候已经很难受了，就晦气，你知道吗？然后那种 NC。伏笔好菜，这都赢不了吗？就你真的巴不得给他们禁言了，你就会问自己，你辛辛苦苦去直播给这种 NC 看是干嘛，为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不是说就是有没有什么优越感之类的，因为这种 NC 实在是太晦气了。就你输的局你已经很难受，比如说你古夫卡死抽不到科技，然后那帮 NC 我就没看你赢过啊，这个主播赢过吗？啊，怎么1000多了？就这个时候这种 NC 就特别的有存在感，你知道吗？我说是这种局。我这样打可以保这个小绿。但是我这个手牌里面没有助能还是有点亏的，我饥饿的鱼人不好助能了。下一张饥饿的鱼人还行。爆吧！对面已经洗过牌了，所以对面如果带典狱长，他手里面是有的，挺好的。Yeah!
没办法，今天这种就不适合直播。我觉得本来我可以进化，但为了夏油河给他全吃光，这里一定要下减费。夏油河我就能二加五加这个，吃三个。你姐没事儿，可以。小孩都出掉，展现萨满实力的时候到了。典狱长，到！但这局啊，就这我都不一定能赢，因为我爆大地了。圣光之下，人人平等。我的铁人，渴望复仇。铁人复仇。需要给我来一张变身。出去了，那还可以。对面怎么解的？出了个这。圣光闪现是哪一口？想一下，我可以出这个五，我手牌主要是没什么能换给他。我先这个里面看一张。奶进化。石化，好像石化可以。我也不知道他打了什么，他应该是出了这个，但是那个娜迦里面找的牌我不知道。他是上游河打了技能出了这个娜迦，娜迦里面找的是那个过牌对吧？奶一口奶四，选我选我，我需要一张变身。是不是要赢了？是不是要赢了？啊，回血吧，那还是没赢，这个墙也过不去。12、13、13+69，打不死。天哪，
嘲讽。可以，争气，我真的要赢了。我我赢了吗？25的话除以13加6 19 19 20 21加3，差得有点远。嘲讽可以，为啥要给他进化？天，这为啥要给他进化？你很能接受我。哇，萨满能赢啊！天哪，太不容易了这一把。别说话是吧？我感觉古夫来了。我现在开始不出怪，挂机挂到三费或者四费，假装不出怪，装一个盗贼，其实是没怪能出。门。姐，大米送的爱的纸鹤。哎呀，其实我不知道我能换什么给他，我手牌太好了。谢谢七送的墨镜，阿娘。我觉得我这里抽一个门有机会的。啊！打个豺狼人，继续装盗贼。我打了533，换给他的鹦鹉了以后，你觉得我还能装盗贼吗？这个继续装是几个意思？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没吃到，亏了。
我为啥要去打孙子？脑子不好使。想不明白，我为什么要去打孙子？